从就读复旦大学第一届少年班的天才，到创办携程的成功企业家，梁建章一路走来收获了太多的赞誉和钦羡。在他的带领下，携程在短短4年时间里就成长为国内最大的在线旅游公司，并且在2003年成功在纳斯达克敲钟。直播带货的热潮让疫情笼罩下的消费市场逐渐升温，但伴随着国内各地大小城市封城，国内外签证暂缓，使得整个旅游行业处在全线停摆状态。携程作为国内旅游业的领头大哥，在完成春节12亿元的退票赔付后，也面临着巨大的生存压力。扮过苗王，穿过古装，演过川剧变脸，也说过相声贯口，甚至在河南场的直播里剃了光头，13场直播超4亿元消费，这些数据无疑是对梁建章豁出去的最大安慰。然而，直播镜头背后，梁建章对这一切似乎有不同的理解。首先，也不能夸大直播的这个作用。最近这段时间，这个对公司的压力还是非常大的。直播只是我们光鲜啊、快乐的一面，大家还有很大的压力，非常大的一面，可能大家都看不到。就这段时间，我们的业绩受到影响，我们的成本还是非常高，然后我们又有很多资金方面的一些压力，包括就垫款啊。航空公司有些我们合作伙伴倒闭了以后，我们就有坏账的这个风险，还有服务方面巨大的压力，这些其实大家都可能看不到。危急关头方能彰显企业家的能力所在，曾有媒体将这次直播行为评价为梁建章第三次从至暗时刻挽救携程。你那些朋友怎么给你反馈的？第一感觉肯定跟你一样了，觉得哎呀，这携程肯定很惨嘛，这个老板就这么辛苦，这么豁出去了去做这个事情啊。但确实也没错啊，我们是很惨啊，但我们不是最惨了，我们这个整个行业，我们的同行其实更惨，我们还相对好一些，因为我们的资金还有一定的积累，底子还比较厚。我们的这个同行酒店啊、景点啊，就真的是很惨。但我觉得旅游本身是个比较快乐的，就在这种惨的情况下介绍这些旅游产品的话，还是蛮快乐的。像一颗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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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随波飘摇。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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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浪花里舞蹈。跟携程横看横看，侧看侧看，乘云又乘风，高低高低，远近远近，不同各不同。路上啊，不是真面目，只缘身在。其实我觉得，那就是你心里是不是住着一个外向的你？现在直播给你一个机会释放出来。这个我觉得每个人都差不多了，都有一个叫什么童心还是。